美国大使馆密切关注以色列犯罪家族，并认为他们是一个严重的威胁。电文显示，巴拉克·威维德2010年12月3日凌晨2点25分，美国驻特拉维夫大使馆于2009年5月向美国国务院发出电报，表示对以色列警方打击又组织犯罪的能力缺乏信心。维基解密公布的这份电报称，大使馆正在尽力阻止向犯罪家族成员发放美国签证。在标题为以色列又组织犯罪的应许之地的标题下，美国大使馆密切关注以色列的犯罪家族，并认为他们对美国构成严重威胁。在以色列和美国执法机构的帮助下，大使馆建立了一个关于这个问题的数据库。美国驻以色列大使詹姆斯·坎宁奥 James Cunningham 签署的这份电报称，鉴于以色列欧非又组织犯罪日益扩大的影响力和致命手段，阻止已知的 OC 前往美国的人数是一个非常令人担忧的问题。然而发电人可能是负责向以色列人发放签证的特拉维夫领事，或者可能是美国执法专员。这份电报描述了从2008年11月开始的犯罪家族之间的暴力行为。该暴力行为始于叶亚科夫·阿尔贝隆 Yaakov Al-Baron 被谋杀。以色列犯罪头目叶亚科夫·阿尔贝隆 Yaakov Al-Baron 在光天化日之下在特拉维夫的街道上遭了暗杀，距离大使馆只有1英里。同样被描述的还有一名无辜的旁观者在试图谋杀拉米阿米拉期间在巴特亚姆海滩上被枪杀，也注意到在尼坦亚暗杀阿布塔布家族成员的事件。作者指出，以色列的主要犯罪家族如 Al Paro、Abagos、Abad Baz、Rosetta 和 Shirazis， 他们专